这大海啊又退潮了，我又带上我的小夹子，小伙伴们快上车吧，咱们一起出发赶海喽 ！Go go go！ 来到礁石区就发现好东西了，这是一只黑白相间的海螺壳，上面还有一些短短的犄角，非常好看，就送给点红心的小可爱们吧。沙子里啊发现一只梭子蟹，哦，小样的，呵呵，还跟我比划，看看公母。你看蟹鳍里面的颜色，里面满黄，这是一只紫色的二母蟹。这只八哥好像不太行了，可能是天气热的原因，都不爱打洞了，也不愿意动弹了。你看它软绵绵的，中暑了吧？这个眼儿挖开看看，有什么东西？好像是个月亮贝吧？试着了，哎，上货，里面白白的，是个月亮贝。看，赶海是有技巧的，学着点吧。你以为我看不见你了吗？来吧，呵呵，这个都知道吧？给小伙伴们表演个生气吧。嘿，小家伙，快点生气，不听话呀！脾气太好了，放了吧，走了。活的长鱼，别跑！哎，这家伙跑得太快了，就跑到网子上了。这头罗网出来了，看，小嘴还巴拉巴拉的，也不知道说什么，漂亮吧？